那么泌尿系感染可不可以用呢？一样可以用。如果这个隐穴是化热了，它就会出现小便短车不利，小便不利短车，甚至呢可以尿中有血，出现血尿、小便痛、尿痛这些症状。但是只要它是脾胃先有脾胃虚弱、饮食不正这个大便溏、疲倦乏力这些脾胃的症状有了，那么不管他的小便是黄还是白，是清还是短还是长，你们都可以用这个五苓散来治疗。前几年呢，我们学校呢有一个家属，他的媳妇呢就28岁，老是反反复复的泌尿系感染，有时会发烧，经常尿频、尿急、尿痛。那么有一次就住到我们病区，因为这个病发作住到我们病区，一查小便呢，白细胞3个加，红细胞4个加，尿频、尿急、尿痛，就是平时呢短气、食少、便溏，而且呢出现口渴、口干的症状。后来呢，我去查房的时候，因为他在门诊呢用了很多这个清热利小便的药，包括拔正散，这个倒车散，用来用去都不行。后来我就问他饮食怎么样，他说不想吃，很疲倦。那么小便是黄又短的，又急的。后来他说口干，我说你口干想喝水吗？他说想是想喝水，但是喝下去以后很容易就吐。这一点呢就提示我，更加证明了它是一个五苓散症因为《伤寒论》里面呢讲到五苓散症，客宜饮水，水入则吐者，明月水逆，五苓散主之，是吧？脉浮小便不利，vì热消渴者，一利小便乏汗，五苓散主之。我们金匮也讲，《伤寒论》也讲所以我认为它是一个五苓散症，但是湿邪化热，它才会出现有红血球有尿频、尿急、尿痛这些现象。所以我呢就用五苓散加上什么呢？滑石，这个白茅根，还有蒲公英。他不想吃，又加了一个神曲。结果吃了以后呢，试剂完以后，他感到小便明显尿频、尿急、小便黄的现象明显好转，明显减轻了。再吃一个试剂，基本上再去化验他的小便，连白细胞和红细胞都消失了。为什么我用这个白茅根呢？因为白茅根可以利尿而不伤阴，利水不伤阴。还有白茅根的第二个作用是什么呢？止血。滑石呢，主要是因为它考虑它水饮化热了，所以用滑石呢来清热利湿而不伤阴。蒲公英呢，纯粹是因为它泌尿系感染了，用清热解毒所以我就加了这几个药，效果很好。所以有一个同学他跟我查房，看到我用了这条方以后，效果很好，
现在呢，这个同学已经毕业好多年了，在东莞的虎门一个镇的医院，现在在当副院长。前一次我去他那里，他见到我，他说：“廖老师，我现在还记得你用那条方，这个五苓散加减。”他说我的印象太深了。所以这个五苓散呢，也是一个很好用的方，也是一个常用的方。如果他小便不利和兼有这个尿痛的，你可以跟金匮里面的蒲灰散小便不利蒲灰散主之。蒲灰散呢，它就是2味药，蒲黄、滑石2味药。蒲黄灰就是炒蒲黄，实际上炒蒲黄炒了以后的蒲黄，它本身就有利尿的作用，同时还有一个什么作用啊？止血、活血、止血的作用，还有止痛的作用。有它活血止血，所以有止痛的作用。所以用于泌尿系感染有尿痛、小便不利的人，用蒲黄灰加上一个滑石，蒲灰就是滑石，2味药对于止他的红血球，小便里面有红血球的几个加都不怕还有呢就是尿痛、小便短少，加进去效果很好。所以我们的金匮方临床上是很实用的，但是呢要你们读的时候就好像比较散乱，是吧？散乱比较难记，没有《伤寒论》那么条分缛细的，我们是要一个病一个病来进行研究的但是这些方很实用那么这个是一个。第二个呢，18条原文：病者脉浮，其人意志力反快，虽利心下续坚满，此为流饮益气故也。甘水半夏汤主之。那么这一条原文呢，我们从它的症状上来看，病人出现呢自利，自利也就是大便溏，是吧？腹泻，腹泻有这个症状，说明他的隐邪在哪里呢？在肠，是不是同时呢，病人还有心下坚满。病者脉浮其人意志力反快，虽利心下续坚满，说明在没有下利的之前呢，病人的心下是胀满的，胃脘部是胀满的，说明水饮停留在胃脘，阻碍气机引起的。所以现在这个病人呢，出现胃脘部有饮邪停留，肠间呢也有痰饮的停留，而且呢脉浮。这个浮注意是沉浮重按此得，重按才有脉象，但是呢按到的脉象是细而有力的，仍然是有力的脉象，就叫做浮脉。产生浮脉的原因是因为水饮太盛，阻碍了人体的阳气和气血的通行而产生的。但是这个时候阳气呢不是很稀弱，所以它按到的脉象呢是沉细有力的那么
这种病人用甘水半夏汤。同学们会问为什么？为什么用甘水半夏汤呢？腹泻了，胁下胀满了，心下胀满了，脉还沉了，为什么不用苓桂猪肝汤？苓桂猪肝汤也是心下兼满、脾满，还有目眩，是吧？也有便溏，那为什么不用苓桂猪肝汤，而用甘水半夏汤呢？关键的问题就是这3个字。所以读书须用意，一字值千金。啊，你要慢慢的理解和体会，他为什么用力反快3个字。如果这个人下利，如果这个人是便溏，还有心下满、心下痞，胃脘部又胀满又下利，如果他是属于虚症的话，苓桂猪肝汤症的话，这个人下利以后，就是说腹泻以后，整个精神状态会怎么样呢？如果他是属于虚症，由于利水饮外出太多了，跟着阳气也就外泄了。一个阳虚的人，这样的话，他会出现什么呢？是吧？短气、懒言、疲倦，是不是啊？一个脾胃虚弱的人，腹泻的次数愈多，这个人的体质就会愈来愈虚，因为阳气随着外泄，会出现这个症状。如果他是属于实症，水饮太盛了，因为水饮太盛了，就是实症呢出现一些四虚的症状，大实中有累象，这个症状。所以这个人呢，他下利以后会怎么样呢？力反快，反而更爽快了。就是他排出的水分愈多，这个人呢，他就感到愈来愈轻松，整个体质呢就感到更好。为什么？因为引起他下利的原因呢，是因为水饮太多。水饮太多呢，它就阻碍阳气的通行，所以这个时候呢，他没有下利，他感到疲倦乏力；下利以后呢，他感到精神振奋了。就是由于水饮外出来以后呢，阳气怎么样啊？阳气来伏了，气血就通行了。这个时候他会感到全身爽快。一个饮食急滞的病人，你吃的太多了，引起他腹泻。你说他这个人腹泻完了以后，这个人会感到怎么样？会感到很疲倦吗？还是会感到精神比较爽快？就是同样的道理。
所以一个是虚症，一个是实症。关键我们就要问诊的时候，问的病人腹泻以后，他感觉到全身更舒服了，更爽快了，那就是阳气来伏了，水饮外出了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实症，不是虚症。所以他的脉象虽然沉浮，可是按下去呢是有力的，不是无力的啊，或者是消失的。按下去重按它没有脉象了，一个虚一个实，脉象和症状两个就可以区分开来了啊。那么这种病人呢是大实中有累象啊，大实中有累象，就是说实症的病人好像虚症一样。所以呢，我看过一个啊，就用这个工作水饮的甘水半夏，大家知道甘水是工作水饮，吃了这个甘水以后，他的大便小便就明显的很多的啊。工作水饮半夏除痰散结，芍药呢酸疏酸敛，因为它水饮出的太多呢，要适当的疏敛一下。然后用白蜜和甘草呢来缓解肝水的润下逐水的作用，就要注意人体的正气，不要一味的攻邪啊。所以这条方呢是治疗水饮成实的一个实证的一条攻足的方。我看过一个杂志发表一个病例，这个病人呢是一个28岁的农村的妇女，因为产后没有小孩缺乏这个奶汁乳汁，所以乡下的人呢就介绍她，你煮一点什么东西吃吧，介绍她什么猪脂膏，就是猪油啊，猪油花生这个蜜糖，他说你吃了这个就会乳汁会变多的，他就吃了。吃了以后当天晚上呢他就感到胃胀呕吐，然后呢下半夜就开始腹泻。因为这个问题呢，一方面因为农村呢他自己没有钱去看，拖的时间都比较长了，所以这个人呢逐渐就消瘦了，不单是没有乳汁，而且呢越来越少了啊。后来呢没有办法，就去看中医。第一次这个医生一看，短气乏力、消瘦啊，还拉肚子啊，胃脘胀满，不想吃，一派脾虚的症状，舌淡苔白，脾虚症状。所以他第一次用香砂六君啊，加一些消湿化滞的药，没效。第二次以为还不够力，又香砂六君再加一个沉下啊，吃了以后不单止没有效，血泻更严重了，一家不想吃了啊。后来第三次倒回去，这个医生就头痛了。为什么呢？明明他是一个虚症啊，便溏不想吃，体健乏力，明明是一个虚症，为什么我用了这个四君子汤加减还不行呢？反而更糟糕了啊！后来他想了很久，才想到会不会是因为痰饮停留在肠间呢？后来他自己也想到，好像经会有一条，其人意志力力反快这个条文，力反快啊，他就问他，你这个拉了以后有什么感觉？是不是更加疲倦？他说，如果是拉的多了，我感觉到比较爽快。好，他认为前面的辩证错了，是一个水饮内结的实证，说他改用呢甘遂半夏汤，然后呢
他又怕他身体受不了，就加了一个黄芪30克，就怕他受不了，扶正驱邪。结果这个病人吃了2剂药以后，每天下了7、8次，一天都下7、8次。第一天下完7、8次以后，他第2天就想吃饭了，肚子饿了，感到肚子饿了，想吃了。那么第2天呢，又给他吃多1剂药，又泻了个5、6次，就泻少一点了。他感觉到全身很爽快，越来越好。所以呢，他又回去又找这个医生。那么这个医生认为这个现在呢已经下了那么多次了，水饮呢已经去了，现在应该呢跟他健脾了。所以后来改用参苓白术散收尾。结果这个人的体质又逐渐又丰满了所以痰饮停留是大虚中有实，大实中有虚象的。同学们要注意，你们如果遇到这种情况只要转一转方向，要想一想这个《伤寒经会》有没有讲过这些东西这样呢你就会得出，想得到，那你就会大胆的用一些攻出水饮的药方就会收到良好的效果。所以呢，这个凡是诊断不明的，我希望你们第一个注意，不要用量太过猛，因为我现在虚症实症还没有搞清楚。这个时候呢，小其量而试之。试探法，我们中医辨证论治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方法，就是试探法。试探法，你看下面的木黄鸡汤证，你们回去看看。服汤以这个要吃了木黄鸡汤证木黄鸡汤以后，虚者就积郁，实者呢3日复发，又再给他服郁不愈者，又在木黄鸡汤给他治疗给他吃了以后还是不行的，那就要气色膏加茯苓芒硝了。这个属于一个试探法所以试探法在临床上是很重要的，要用但是呢量要注意。好，我们今天先讲到这里。上2节课跟大家介绍了痰饮病的总的治法，当以温药和之。其次呢，讲到狭义痰饮病的辨证和治疗。那么痰饮是停留在胃和肠的，有的人呢他是在肠的，隐邪在肠的，那有些人呢他是胃和肠都有的，这个就是在位置上来看，从人体的正气和痰饮的肾微来去区分呢。如果脾肾阳虚的症状比较多，而痰饮的症状比较少，微饮短气的，或者是心下胀满、脾满、目眩、腹泻、便溏、饮食不振等等这些脾胃虚弱的症状，或者是出现一些肾虚、腰痛、助冷、小便短少，这些肾虚的症状明显的，而痰饮的症状不多的，这个时候我们必须要注重
调补脾肾，也是用温药合之的原则。它的代表方就是苓桂猪肝汤、肾气丸。如果饮邪比较盛，它又积在肠间，而且有上逆的，表现为脐下有疾，假令少人脐下有疾，吐涎沫而癫痫。这个呢是五苓散症。如果饮邪积聚在胃肠道都很多，出现了心下痞坚，还有呢就是腹泻，其人意志力，力反快。注意这个力反快三个字，那就是一个实症，不是虚症啊。所以很多人都会把实症当虚症，就是辩证的要点在于力反快。这个也是饮邪借实的。但是也有的人呢，饮邪停留在胃这个肠道，而且呢饮邪既久了化热了，那又是什么方呢？我们今天就接着讲29条。腹满、口涩干燥，是肠间有水气，己焦利黄丸主之。那么这条原文它是讲饮邪呢积在肠间，而且既久化热了。那么它的治法又不一样了。从哪些方面、哪些症状可以知道这个病人的饮邪已经化热了呢？腹满，这个腹满呢是水饮停留在肠间，而且呢水湿停留就会产生什么问题啊？气机怎么样啊？积滞，饮停气滞，所以这个腹满。那么如果这个饮邪化热了，这个腹满还会带来什么问题呢？它化热了，大便怎么样了？大便会秘结的，或者是大便是很不爽快的，便溏啊，虽然便溏，可是不爽快，拉不出，拉一点点，这个是饮邪化热的表现啊。也就是说腹满、便秘，有的人呢严重一点，他便秘，大便拉不出了。口涩干燥，这个口涩干燥呢，可以是因为气滞以后呢，气遇久怎么样，它就会化热，气遇日久就化热，就化燥，化热了以后它就容易化燥，于是呢就出现津液不足了啊，这个津液不能够，没有什么津液上存于口，出现口干舌燥。一个腹部胀满、口干舌燥，而且小便又短少的病人，同学们，你们认为这个一定就是己焦利黄丸症吗？我说不是，小承气汤大承气汤症，你说可不可以？可不可以？对呀，阳明里热湿症，它也可以便秘腹满，也可以口干舌燥、小便短少，是不是？
那这个病人，你说他是一个水饮化热的病人，你怎么诊断他是有水饮呢？而不是时热以数时结在大肠阳明呢？还有一个症状是什么？对，水走肠间，粒粒有声啊。此肠间有水气这几个字，就说明病人呢有水走肠间，粒粒有声的症状，就是第二条原文所讲的其人数肾经受，水走肠间，粒粒有声，这个是诊断痰饮病的一个很重要的根据，不然你就不能用，你就不能用祛湿的药啊，是吧？所以呢，有这个症状的出现，说明它是水饮了。水饮，而且呢，既久就气滞了，而且化热了，伤津了。这个时候，一方面又有水，一方面又化热了，怎么办呢？张仲景给我们用一条己焦利黄丸，它用来干什么呢？是用来攻逐水饮，两便分消，两便大小便。对了，攻逐水饮，两便分消的所以病人出现这种化热祛湿的情况下，除了以这三个主症以外，经文都是强调主要的症状先告诉你，还有很多症状他没有告诉你的。小便怎么样？小便会短车，是吧？所以呢，这条方它用黄芪和焦木，就是树胶的那个胶地，那个胶木。那么它有什么作用呢？有利水、利小便的作用化气利小便的作用，因为它是偏温的。而黄芪呢，它能够走12经脉，12经守住阳明太阴12经它都走，它能够呢利水，还能够兼有祛风的作用。有没有祛风作用呢？有的，它不单只能走12经，所以前面这个进食业病篇，实病属于表虚有实的，用什么方黄芪黄芪汤。黄芪黄芪汤里面，它用黄芪是一个主要，就是说风水表虚症。为什么能够治疗风水呢？因为黄芪有利水祛风、散邪的作用。在这里呢，主要起它的这个利小便的作用、消水肿的作用、消水的作用所以黄芪焦木来新鲜苦泻盗饮以前，前是什么？前阴，使饮邪呢通过利小便，使饮邪从小便而出。盗饮以前有利尿的作用。其次呢，它用葶苈子和大黄呢攻坚泻溶。我们知道葶苈子是吗？泻肺气，是不是通水气、泻肺气的因为肺为水上之源，不论这个痰饮停留在肺还是在肠间，我们都可以考虑用泻肺的方法。因为肺有什么作用
肺是水上之源，它有宣发有肃降的作用，是吧？虽然饮邪停留在肠间，可是肺气不能下行呢，它水湿也不能够顺利的从小便而出。所以我们一方面泄肺气、通水气，第二个方面呢，大黄泄热、通便，所以又叫做足饮以后，后就是肛门、大便。使大便通畅啊，使饮邪从大便而出，使热邪从大便而出，这样就可以避免呢饮热敷结了。所以这条方在临床上，我们抓住要点，运用这条方。第一，在病机上要抓住饮热敷解，饮热敷解，敷解在哪里啊？胃肠。其实胃和肠都可以的。在症状上，我们抓住这几个：二便、二便不利，也就是说大便不通畅，小便短少不通畅。所以呢，就可以通过这条方呢来泄大便、通小便。所以这条方它又有一个什么作用呢？它有先上焦、先通上焦、运行中焦和导下的作用，就是使水饮呢从大小便下至下焦，是吧？使大小便从大小便排出，它有这个作用。所以这条方呢，临床上啊用来治疗啊很多奇难重症，包括不完全性肠梗阻，包括这个严重的肝硬化腹水，出现大小便不利、腹部胀满、饮热结以下焦啊，以及一些呢这个不完全性肠梗阻。山西省啊有一个叫做张文礼，他这个老大夫呢，对于这个伤寒津会的方非常熟悉，而且他运用这条方来治疗很多奇难杂症，而且是大病重病啊，所以这条方呢是临床上很好用的方。前几年呢，我们还没有六内科还没有分成六内八内的时候，就是前年，我们病期呢收了一个病人，是女的，48岁，一次感冒以后，她呢后来感冒好了，感冒发烧好了，
可是呢，逐渐出现咳嗽、胸满，不能平卧。结果呢 ，X 光一透视说他有胸水，而且呢，这个胸水发作的很快，使到他逐渐的出现咳嗽不能平卧，只能够坐着，靠着后面靠着这个棉胎来休息。那么进院以后呢，通过检查就发现了他大量的这个右边大量的胸积水，而这个病人呢还出现什么呢？腹部胀满，大便溏而不爽，有时甚至是没有大便，胃口不好，有时候呢还恶心、呕吐，腹部也浮肿，而且2个下肢呢也浮肿，算比较严重的。那么进院以后呢，我们的主管医生呢就曾经跟他抽胸水抽了多少次呢？10次，抽了10次抽了它又长回来，抽了它又长回来而且呢，蛋白检查的蛋白血蛋白偏低，所以给他补了蛋白，补了蛋白以后小便还是不多，用利尿的药也不行，最后呢出现小便短少而大便4天不通，所以主管医生就叫我去看，廖老师你来看看这个病人。我说什么病人？他说是大量的胸积水。一看他呢，跟他交谈，问他有什么不舒服，听他讲话呢，声音很细小，短少，好像有气无力。然后呢，便溏但是不爽。他说我去看的时候，他说我4天都没有什么结大便，腹部很胀我问完了以后，口干舌燥这些有了，小便短少有了。后来我问完了以后，我就准备想走了。后来这个病人呢就讲了一句话，他说医生，要是我有汗出就好了。他说我说怎么样，你没有汗出吗？他说自从发病以后我没有出汗，没有出汗。这一句话呢给我一个很大的启发，说明他的什么问题没有出汗说明是一个表实肺气受到风邪的困扰所以这句话给我很大的启发。我认为会诊完以后，我们就回去这个讨论，在办公室讨论。我认为这个病呢，自从外感以后，第一个首先就是肺气闭郁没有及时的这个跟他缩血，没有牵肺，总使他热退了，但是表邪仍然未去。第二呢，中气不足，脾胃虚弱这2种因素的共同作用下，肺不能够通调水道，不能够宣发，又不能通调。第二呢，脾胃不能够虚弱，不能够运化水湿，所以使到这个水湿呢，现在即以3焦，上焦、中焦不胀，下焦小便短少，下肢浮肿。所以我认为是3焦都有痰饮水湿的病人，他讲话的力气又短少按他的脉象呢，沉细而有力的，气花有力的，
所以我认为是一个脾虚水健运失之。第二个呢，肺宣法和输降不能失之。